毛孩他们慢性咳嗽的现象很多啊，就是比如说第一个是气管的狭窄或塌陷，那第二个就是说他可能会有慢性的支气管炎，比如说他可能会有一些感染性啊、过敏性啊，或者是钙化或者是纤维化的这个支气管的这个肺病的问题。那另外就是心脏的问题，它也会导致说孩子可能会咳嗽。最后一个就是我们最不想遇到的就是肿瘤的问题。那这几个都是比较常会发生咳嗽的问题。一定要定期的做健康检查。那如果是针对咳嗽的部分，我们特别需要看的是动物的血压，它的一些血球报告，好，还有就是它有没有这个胸腔 X 光片，这些都可以去得知到说它的胸腔上面是不是有心脏变化、气管的异常，或者是肺部的这个状态是不是不好。那借由这些的检查，我们才可以知道说，哦，他的咳嗽原因是什么，去达到去针对不同的病因来做治疗或者是预防。爱宝宠物保健专家，关心您家毛宝贝的健康。